随着中国国家实力的逐渐增强，中国不再偏安东亚，选择更加深入地参与到国际活动中去，承担更多的国际义务。近些年来，索马里海盗猖獗，威胁印度洋航道安全，对国际商业贸易带来重大危险。其中一些小国海军根本没有能力执行远洋护航任务，因此在联合国的主导下，中美俄等大国共同承担起了国际护航的重任。由此，中国海军拉开了走向远洋的大幕。海盗出没，英国商船被围，中国4万吨巨舰疾驰救援。我们时常可以看到中国052D 型驱逐舰和054A 型护卫舰巡航于印度洋，彰显着一个东方大国的浩荡军威。为了打造一支强大的远洋海军，中国不惜投入巨资，集中人力物力，开启了下饺子式的造舰热潮。青海湖号就是其中之一，也是中国现役最大的综合补给舰之一，满载排水量达到37000吨。海盗出没，英国商船被围，中国4万吨巨舰疾驰救援。从2011年开始，青海湖号就跟随中国海军护航编队，长期游弋于亚丁湾，为其他舰艇提供后勤保障。青海湖号最初只是乌克兰建造的一艘大型游轮，被中国引进后，将其改造成大型综合补给舰，于1996年交付中国海军，至今已经服役22年。从它的舰体设计，依然有着前苏联的技术特征。海盗出没，英国商船被围，中国4万吨巨舰疾驰救援。青海湖号虽然是一艘综合补给舰，但作为一艘军舰，它也配备了不弱的武装。它装备了 HPJ-17 型单管30毫米舰炮和一些自动双管速射炮，而且它还能搭载一架舰载直升机。论火力配置来说，它远远比不上054A 型护卫舰或者052D 型驱逐舰，但用来对付海盗绰绰有余。就在不久前，青海湖号跟随中国第27批护航编队在亚丁湾进行正常巡航，突然9艘可疑快艇迅速逼近一艘英国集装箱货船，并将其包围。该英国货船距离青海湖号仅7公里。发现情况，青海湖号当即启动1级反海盗部署，对海盗进行驱逐。但一开始，海盗船并不打算离开，远远望着青海湖号，不像一艘专业的战舰，更像一艘大型货轮。海盗出没，英国商船被围，中国4万吨巨舰疾驰救援。直到青海湖号高速驶近了，这些海盗才意识到，他们遇到了一艘近4万吨级的超级巨舰，舰上装备了高射机枪、速射炮，特战队员全副武装，随时准备开战。面对专业的海军战舰，9艘海盗船立即仓皇离去，青海湖号也不追击，只要驱离，确保商船和航道安全就行了。中国海军是来护航的，不是来剿匪的。海盗出没，英国商船被围，中国4万吨巨舰疾驰救援。再说了，海盗要是真被剿灭了，那护航编队也就没有存在的意义了。其实，各大国海军护航编队都很少和海盗进行火拼，除非海盗率先开火。曾有一批海盗将荷兰船坞登陆舰误认为普通货船，贸然开火，结果被一炮就给击沉了。海盗战斗力和军舰完全没有可比性，因此海盗见了军舰，第一选择就是放弃劫船逃跑。幸好这艘英国集装箱货轮遇到了青海湖号，否则在9艘海盗船的包围下，而自身又极度缺乏防卫能力，恐怕凶多吉少。这也从侧面证明了中国海军正在快速崛起，必将为世界和平和国际稳定做出更大的贡献。最近，我国第1艘国产航母进行了第3次海试，可以说是离服役也越来越近了。当然，在国产航母之后，我国的自研的055型万吨大型驱逐舰也将服役，可真是双喜临门啊！尽管现在官方还未公布055型驱逐舰的数据性能，而且美军也一直呼吁我国提高军事透明度，并表示希望能够参观我这艘军舰，并且有媒体将美军的 DDG-1000与我国的055型大驱进行了对比，结果却令美军十分失望，因为在火力方面 DDG-1000竟然输于055，可以说055具有压倒性的优势。
我国第一艘055大驱将服役，美军急切要参观，对比结果令人失望。作为目前我军装备中最大的驱逐舰，较之前的052C、D 等军舰来说，055不论在体型还是在吨位上，远远把它满甩在后面。由此可以断定，此舰能够搭载更强大的动力系统。也就是说，这艘战舰的速度不仅提高了许多，其电力系统也是非常强大的，且能够装备的电子设备也就越多。从性能上来说是非常强大的，并且其庞大的身躯也有足够的空间来分配舰载武器和装备。我国第一艘055大驱将服役，美军急切要参观，对比结果令人失望。要说亮点，055大驱的双波段相控阵雷达绝对是上榜的。这种配置是世界上第一艘拥有该技术的船只，其探测距离和精度是非常的高。基于该雷达，能够为舰上的装备提供各种制导等功能，因此055可以使用各种类型的弹药，能够灵活执行各种任务。在其火力方面，装备的是目前我国最先进的 HPJ-45型130毫米舰炮。由于055比之052D 的综合性能要非常的突出，因此能在055上看到这类型的武器并不稀奇。我国第一艘055大驱将服役，美军急切要参观，对比结果令人失望。总的来说，较美军目前为止最新的舰船DDG-1000舰，055舰在战斗力上能够完爆 DDG-1000舰可想而知。不过 DDG-1000舰本身就是精简版，两者相比，055确实要突出不少。据一些媒体报道，目前美军已经感到压力，因此美军开始在呼吁重启 CG-X 导弹巡洋舰的计划，能够较055比上1比。资料图：2018年4月12日，中国航母打击作战巡省在南海接受检阅。图源：新华社。早上好，很高兴见到你。11月2日，日本广播公司 NHK 播出的一期节目里，展示了中国飞弹驱逐舰兰州舰在南海海域与日本舰艇加贺号打招呼的画面。画面显示中日军舰互动过程十分友好，引起国内热议。环球时报记者通过采访告诉读者中日舰艇海上唠嗑的真相。根据 NHK 的报道，推测故事发生在10月下旬，应该不是一天内发生的事件。报道明确显示地点在南海海域，该场景的主角分别是中国飞弹驱逐舰兰州舰和日本上海自卫队直升机航母的加贺号。可以推测 NHK 随舰记者位于加贺号，因此没有日方其他舰艇的操作情节，但画面还出现了中国的飞弹护卫舰衡水舰以及一闪而过衡阳舰。之所以说衡阳舰一闪而过，是因为没有衡阳舰和加贺号沟通细节，和加贺号在海上先后唠嗑的是兰州舰和衡水舰。唠嗑场景如下：日本军舰一进入南海海域，就被中国海军军舰进行跟踪监视。随后某日，兰州舰170和加贺号 DDH-184使用无线电进行了英语通话。报道显示，加贺号先是通报收到呼叫，现在应答，然后通过无线电回应。中国海军170舰，中国海军170舰，这里是日本军舰184。结束。兰州舰回复：日本海上自卫队184舰，这里是中国海军170舰。早上好，很高兴见到你。另一场景是衡水舰572和加贺号英语通话，前提是加贺号准备改变航向，为此联络中国海军，提醒注意加贺号。中国海军572舰，这里是日本军舰184。结束。衡水舰回复：日本海上自卫队184舰，这里是中国海军572舰。结束。加贺号继续通报中国海军572舰，本舰航向270度，速度12节。结束。衡水舰回复：日本海上自卫队184舰，这里是中国海军572舰。收到。结束。随后，衡水舰转向。根据环球时报记者采访获悉，这段被 NHK 播出的画面在海上是常态。这种常态指两个方面。首先，早在2012年，国防部新闻发言人就宣布中国军队
在南海管辖海域已经建立了常态化的战备巡逻制度，中外舰艇在南海海域不期而遇是常态。其次，中外舰艇的海上打招呼也是常态，前提是外舰没有进入中国领海或岛礁邻近海域。海军研究院研究员张军社4日对《环球时报》记者表示，中国海军舰艇在南海巡逻并对海上情况实施监控，符合国际法。中国海军在南海担负住捍卫国家主权和安全、维护地区和平稳定的使命任务，海上的有关情况都在掌控之中。中国海军在南海巡逻的舰机对于威胁中国主权和安全的行为将及时进行制止，对个别国家的军舰放逐宽阔的国际航道不走，专门绕道进入中方驻守岛礁近岸水域炫耀武力，进行挑衅的行为将及时予以警告驱离。这也就是9月30日，当美国海军迪凯特号飞弹驱逐舰擅自进入中国南海有关岛礁邻近海域时，兰州舰对此进行警告驱离的原因。张军社表示，这次相互打招呼也证明中国军队尊重并维护各国依据国际法在南海享有的航行和飞越自由。只要在正常国际航道航行，中国军队都持